找几种样子的，他都会去拍那个捞烂的。拍哪个？拍那个捞烂的。这个爱，他是情趣用品店，他都会去拍。哇、哦，这么大。对，而且这边是非常公开的，你随便在哪里都能买得到。嗯。非常的非常的开放。实用吗？这个？妥了啊，实用我不清楚，反正我不用这些玩意儿。还年轻，还年轻。然后这个区域是啊，这个区域是两个批发店和一个中国人超市，然后那边集装箱都是仓库，然后这边呢就是 food court， 这边吃饭的地方啊，中饭啊什么都在这边吃。然后我们现在在这家店，这边是 China Mall 里面专门吃饭的地方啊 ，Food Court， 嗯，十五这个是什么？十五广场，十五中心吗？对，十五广场中心，这边都是中国人开的吗？这个店，这些店，那边是印度人开的，印度人飞饼啊，还有黑人开的一些店都有。对，什么东西哦？因为也有那个。哎，想问一下你那个饺子，你是要煎饺还是？煎饺吧，因为有很多进货的小商小贩，他们也可以来这边吃饭。就这一个点是吧 ？China Mall 里面就这一个点吃饭。对，其他没有了。那你们一般是自己带过来，还是有来这边吃？带回来。我老婆在这儿的时候就单卖爱心午餐。如果我老婆不在这儿的时候，给你打电话叫一下，然后他就送过去啊。对。消费贵吗这边？还好，那就说一般都在这边吃饭了啊，十块二十的。刚才我们点的那个多少钱？没细看。Zimbabwe, we are going to Zimbabwe after 20 days. 太黑了。Yeah, after South Africa, we are going to Zimbabwe. You can see, yeah. We have to move. Good place. You are from Harare. It's a another city. It's a from Blawai. It's another money. From Blawai. Blawai. Oh, Blawai. Another big city. There's three big cities there. Harare, Blawai, and then four cities. Victoria Falls. Yeah, Victoria Falls City. Your sister also from Zimbabwe? Harare. Okay, you are? Oh, Harare. Okay, so you are from the same country? Same country. Different city. So how is South Africa? South Africa is fine. It's fine. Zimbabwe is also fine.Zimbabwe also fine. Just boarding. There's boarding in Zimbabwe. Just boarding, passing Zimbabwe. Yes. But we are going to take a plane. Sorry. Oh, you're going to plane. Yeah, because it will take long time. So we take plane. After 20 days, we are going there. We are going to Harare. But Blawai. It's called Blawai. Blawai. We are not sure we are going there or not.You're going there after 20 days. After 20 days. So we're going to Japan and the capital and PM. How about your shop? It belongs to local people or Chinese or? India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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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y are kind, they are good. Talk. It's okay. Thank you. 他说他的店铺是印度老板。
然后讲的太多了，嗯，一直说一直说。那我们吃吧，刚才这个点的东西啊，嗯嗯，刚才收音没收到是吧？啊啊。重新说一下，五十兰特，嗯，五十兰特是吧？这是五十兰特，你这个是、嗯、这个是，这是四十五啊。哦，刚好我的这个也算来了，我这个也五十哈，嗯，想吃点热汤啊，分量很大哈、嗯，味道也挺好。那个饺子那个汁，你要酱油、醋、辣椒，你要还是全部要，还是只要一样两样？就你刚才那个酱油、醋、汁、辣椒啊，辣椒就可以啊，好好。这个也五十哦，就差不多就二十来块钱人民币这样。对啊，好，那我也开始吃了。味道挺好吃的。嗯，味道挺好哈。嗯，好，我也开始尝一下。一般我们像去其他国家都很少广西的，所以也是广西的人少一点，对特别广西桂林更加少。对啊，比较少出去，所以难得碰到、还能吃到广西粉、很好吃，很好吃，好吃就好。他懂得吃呢，他。对，跟着他好。这一盘是多少钱？四十。这一盘四十。四十啊。啊，都是我们自己手工做的。猪肉馅。猪肉的。白菜馅。猪肉白菜馅，嗯。尝尝，给我尝一下。尝一下，蘸一下那个汁，太好吃。这亲手调的吧？嗯。你们那边也能吃辣？这个、我放一点辣椒。嗯，我应该提醒你不要放的，我忘记了，只放了一点点而已、嗯、了还一点辣椒都不能吃，我们家辣椒很辣啊、是不是？我觉得还好。你觉得还好？我们吃了、很好吃、很好吃吧，有汤汁那种，好吃不干、那个馅里面有汤汁那种、很好吃、就喜欢吃这种吃饺，这一般大众的口味啊，很美味，谢谢老板娘。啊，不用客气。老板来这十几年了，十几年了，桂林的。桂林，所以我们就吃的不方便上镜，所以我们就不拍那个。就是我稍微转述一下。吃完了吗？吃完了，这就刚才吃饭那个店铺。哦，老板娘在那边。对，天天小吃。接受油面配。桂林米粉。一般的都能接受油面配。哦，都能接受油面配。应该微信什么也可以吧？不可以。微信可以，但是这边是单卖合作的、你币种不一样，你收到的钱是蓝色。那微信它可以直接国内提款啊，是不是都可以？不方便。不方便。因为有很多国家现在都可以那个微信还有支付宝都可以。啊，我们现在就是看看这个吧 ，Love Land。同仁堂来的话，我可以带你看吗？吃饱了就。同仁堂，我说实话跟你讲，咱这个同仁堂绝对是同仁。这一边是同仁堂，一边是这个 Land。我们先看哪一个？先从我店里边。好。我然后再带你去看。他们这样会不会就是，这都是卖药呢？想在两个，我不是卖药的，这去酒店休的。手机是真没电，来都扔里面，都放我这边。那这个插头可能不一样。可能有，他卖水。因为我卖水，应该叫，因为我卖水的收入，我能抵得能卖水的收入能付黑人工资。哦，这么多还卖了？所以这边有哪个是当地饮料啊？这都是当地的。这边所有都是当地的。这个哪种？就比较常喝呢，他们最好喝的能介绍一下吗？卖的最多的就是可口可乐，还是可口可乐？对，卖的最多可口可乐，然后其次是雪碧，对，然后薯片也是卖的非常好，薯片，对，这薯片还挺便宜的，真挺便宜的，这店可以拍，拍吧。